今天这个视频内容呢，是一条来自我的频道里边小伙伴给我的留言，问相机当中照片风格这个选项该如何去设置，风景、人像这些不同的颜色风格该在什么时候去使用。照片风格这应该是佳能相机的说法吧，那在不同的相机当中呢，它有不同的名字。尼康相机呢叫做 Picture Control，它的中文翻译为设定优化校准。富士呢就是咱们熟悉的胶片模拟。松下相机叫做照片格调。哎，这哈苏相机啊根本就没这个选项。那么我就来分享一下我的使用习惯，然后大家来分析一下自己该如何去设置它啊。首先我这台 D850 就是我从来不设置照片风格的这个机身。因为这台相机我永远只保存 RAW 格式，连 JPEG 都没有，只保存 RAW 格式。当保存 RAW 格式的时候，我把这个照片导入到 Lightroom 或者 Photoshop 任何的这个后期软件当中啊，它的这个颜色都会回归到一个原始的标准状态。但是呢，我是可以通过后期的这个加载配置文件这个功能可以载入相机当中这所有的设置，也就是说当我拍摄 RAW 格式的时候，我是在后期非常可控的，前期设置什么在相机当中只是一个预览，后期的时候我还可以选择别的，比如觉得这效果不好看，那在后期的时候我去选择另外一个更为好看的。所以这个是 RAW 格式一个比较有灵活性的这样的一个选择。所以在只拍摄 RAW 格式的时候，我就索性完全不去动这个选项，这样每次拍摄的时候也没有这个烦恼了。那么另外两台相机呢，就是我的 Z30 和 Z7 这两台相机，我都会设置这个风格。Z7 它是大多数时间如果选的话，它选的是黑白。其实 Z7 也是只保存 RAW 格式，但是在前期拍摄的时候，我就选择这个颜色风格为黑白，是我想通过这个屏幕就直接看到这个黑白的效果是什么样子的，那这有助于让我来分析在后期的时候啊，这张照片是不是能够达到我自己预期想要的那个目的。所以这个是我在 Z7 机身上选择风格的一个原因。那当然如果 Z7 它就是平时是拍延时或者是一些普通的长曝光，不是做黑白照片效果的时候，那我还是会把它放到一个标准的模式，就像 D850 是一模一样的。那么再有呢，就是我这台尼康的 Z30， 它是百分百每一次拍摄都使用照片风格的这样的一个机身。我在购买这台机身的时候，其实就是两个目的，一个呢就是随手拍平时一些日常生活的一些小细节什么的，因为这台相机它体积比较小巧，我平时带起来比较方便，所以它主要的功能其中之一呢就是帮我记录日常的生活。所以呢在这台机身上我会永远保持选择 RAW 加 JPEG 这两个格式。那么这些照片都是我不希望花大量的时间去做后期的照片，所以当我使用照片风格直接拍出 JPEG 的效果呢，会让这些照片看上去比它的那个标准模式要好看不少。其次呢，使用照片风格在这台相机上是因为拍视频，在拍视频的时候呢和照片其实是同样的道理，因为这台相机它是没有 log 这个格式的，所以我会非常依靠这台相机直接拍出来的加载的颜色效果，所以选择一个好看一点的照片风格呢还是对我的这个视频效果很有帮助的。以上呢就是我在使用这个功能的时候的一些个人的小想法吧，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这个照片视频会不会去进行大量的后期来斟酌一下，看看自己要不要去选择这个照片风格。那么当然其实富士相机是一个非常例外的机身，它所拍出来的这个颜色风格的这个效果呢确实和其他的机身有非常大的差别。那么我个人还是建议大家保存至少 RAW 加 JPEG 这两个格式都保存吧，因为照片风格这种东西时间看了久了其实会腻。如果只保存了 JPEG 这么一个格式，然后它那个颜色风格改变又特别大的话，有一天后悔了
咱们就没办法了。所以如果还有一个 RAW 的这么一个格式保存在硬盘里边，还可以翻出来自己换个颜色玩一玩。好了，感谢收看这一期的视频，欢迎关注我的频道，咱们一起玩摄影。